大家平安，以及线上的弟兄姐妹也平安，欢迎来参加祷告会。我们参加祷告会呢，就是要带着一颗喜乐的心，好不好？我们一起站立，一起唱歌来赞美神。一起来拍手，常常喜乐，向主高歌，不论环境如何，高山或低谷，主都看顾，相信就能蒙福。常常祷告，耐心等候，主做事有定时，流泪沙中必欢呼收割，相信就有喜乐。下垂的手再一次举起来，封闭的心再一次敞开，抛开一切忧虑，放下一切重担，来到主的面前，我喜乐满怀。冰冷的心被主爱来温暖，干渴的灵被主爱充满。主是我的力量，主是我的高台，死因有苦，一路有耶稣陪伴，他永不离开。下垂的手再一次举起来，封闭的心再一次敞开，抛开一切忧虑，放下一切重担，来到主的面前，我喜乐满怀。冰冷的心被主爱来温暖，干渴的灵被主爱充满。主是我的力量，主是我的高台，死因有苦，一路有耶稣陪伴，他永不离开。现在要请大家彼此来请安，我们要说靠主常常喜乐，靠主常常喜乐，靠主常常喜乐，常常喜乐，靠主。重担，来到主的面前，我喜乐满怀。冰冷的心被主爱来温暖，干渴的灵被主爱充满。主是我的力量，主是我的高台，死因有苦，一路有耶稣陪伴，他永不离开。下垂的手，下垂的手再一次举起来，封闭的心再一次敞开，抛开一切忧虑，放下一切重担，来到主的面前，我喜乐满怀。冰冷的心被主爱来温暖，干渴的灵被主爱充满。主是我的力量，主是我的高台，死因有苦，一路有耶稣陪伴，他永不离开。我们再一次说下垂的手，下垂的手再一次被主举起来，封闭的心再一次敞开，抛开一切忧虑，放下一切重担，来到主的面前，我喜乐满怀。冰冷的心被主爱来温暖，干渴的灵被主爱充满。主是我的力量，主是我的力量，是我的高台，主是我的高台，
位弟兄姐妹请坐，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主耶稣，我们要常常喜乐，我们要不住的祷告，我们要将一切重担交托给你，我们要仰望你，我们要让主成为我们的力量，让主成为我们的高台，无论是高山或低谷，主你都陪伴着我们。谢谢主，你当我们是你的无价之宝，你的慈爱恩典永远环绕着我们。谢谢你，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主的名字刻画在你心中，我的脸孔深印在你眼中，不是因为我实力才能，乃是因着你奇妙宽容恩典。虽然有时我会跌倒软弱，你却一直包容不放弃我，用你慈爱紧紧地拥抱我，赞美你宝贵奇妙大爱，唯有你配得所有的赞美，一切尊贵荣耀，主你的施加是无价之宝，你是我尊贵的主耶稣。我的名字我的名字刻画在主的心中，刻画在你心中，我的脸孔我的脸孔深印在主的眼中，深印在你眼中，不是因为我实力才能，乃是因着你奇妙宽容恩典。虽然有时我会跌倒软弱，你却一直包容不放弃我，用你慈爱紧紧地拥抱我，赞美你宝贵奇妙大爱，唯有你配得所有的赞美，
改变了我们的生命，你用不变的爱来等待儿女们回转归向你。不论是顺境还是逆境，你都与我们一起度过。我们要将自己交托在你的手上，愿我们在你的面前蒙恩，愿你靠着你加给我们的力量，让我们有信心向着人生的目标前进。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牧师弟兄姊妹，还有线上的弟兄姊妹，大家平安。今天很高兴又是到我们周三的祷告会，很高兴能够在这边来服侍上帝。从上周的领袖高峰会结束，到了这一周又要服侍，然后在准备这个主题的时候，这是每周的新眼光今天的主题。我们每天都有每日新眼光，对不对？那也就是我们每天共读的圣经。那每周新眼光呢，它都有一个主题。那今天这个主题呢，刚好来回应领袖高峰会接着呢，我在想再回应下个月我们就要举行的什么长子的献祭长子的献祭。所以今天跟大家分享的信息刚好非常棒哈，我们看一下我们的主题好不好？下一页来，请帮我画一下哈。好，来，我们大家一起来读一次，来，耶利米告诉我的事。那耶利米告诉我的事这个主题原来是王牧师他定的哈，但是耶利米告诉王牧师的事，那今天透过我在这边我要讲，再讲一次的时候变成耶利米告诉我们的事，对不对？所以等一下我们要注意来听耶利米告诉了我们什么事那这个记载在耶利米书第1章的第4节到第10节，我们一起先来读圣经好不好？来第4节一起来。耶利米蒙显上主对我说，在我赐生命给你以前，我已经显召了你，你还没有出生，我就指定你做万国的先知。第6节来，我回答至高的上主我太年轻，我没有口才，但是上主对我说，你不要自以为年轻，尽管到我差派你去的人当中，向他们宣布我命令你说的一切话，你不要怕他们，因为我与你同在，要保护你。我上主这样宣布了。第9节，于是上主伸手摸我的嘴唇，对我说，你看，我把你该说的话放在你口中，我今天授权给你，你要向万国万民做根除、拆毁、破坏、推翻、建立和栽培的工作。阿们。透过今天这个圣经节，其实我们一读就晓得耶利米要告诉我们什么事，对不对？那我就分成3个段落来跟大家来做一个分享那我们知道耶利米书总共有几章？总共有52章当然作者耶利米书的作者就是谁？就是耶利米里面记载耶利米他做先知的40年期间呢所行所讲的话，包括他的祷告，都把它记录，他的文字就把它记录整理汇整出来的叫耶利米书。耶利米书它的时代背景呢，大概在主前在622年到586年这个40年间，也是一个犹大王国末期的一段动荡的时期根据我们查一下耶利米在多位的犹大王，包括了
耶西亚国王啊，包括耶雅敬、西底家哈在位的时候啊，耶利米就受蒙召，在当时做先知啊。从耶利米书里面的历史背景，我们可以看到当时犹大国一个状况哈啊，里面写的说政治腐败，然后呢啊宗教堕落，人民背弃上帝啊，整个社会是乱七八糟的，真的是啊。目无上帝。那巴比伦帝国就从那时候就开始崛起啊，最终呢，在586年的时候，刚刚讲嘛，耶利米626年啊当先知，然后到586年主权的时候，刚好40年的时间，然后犹大国啊就被啊这个巴比伦就把它消灭掉了，所以就攻陷了耶路撒冷，然后毁坏了圣殿，然后就掳走了许许多多的犹大人啊，这个刚好啊就是40年的时间哈。那今天呢啊，我们要透过第1章刚刚我们所读的这个第10节到第10节啊，我们可以就思想一个问题哈。当神呼召你我们的时候，我们会怎么回应？啊，就像当时耶利米先知啊，上帝呼召他，你要出来做先知，你要为话来恭维啊。等一下我们圣经里面会讲到要他做什么事啊，做什么事，讲什么话啊。那这个啊，现在我们思考一下，如果上帝在当时的环境呼召你跟我们其中一个人的时候，那我们会怎么来回应呢？啊，首先我跟大家回应的第一个问题，刚刚我们所读的第1章第4节到第5节里面有记载到，神的呼召不是偶然的。下一页帮我换一下哈，神的呼召不是偶然的上帝说，在我赐生命给你以前，我已经选召了你。你还没有出生，我就指定你做万国的先知。这是刚刚我们读先知的时候，说你生命还没有成型之前，上帝就选定耶利米先知了。然后你还没有出生的时候，我已经选定你了。你被造了招不起啊，对不对？耶利米那时候是从这样子，所以从这个圣经里面我们可以看到，上帝的呼召每一个人不是偶然的。这也就是让我们能够来看到2件很重要的事。第一件重要就是上帝的计划早已我们的存在，上帝的计划早已我们的存在咱若未出现印象上帝都拢已经计划好些你要为你要为我做什么代志这是让我们第一个，让我们看到我们的呼召不是偶然的耶利米不是长大之后才被看上而是圣经里面讲，他在妈妈的母腹当中就已经被上帝来拣选的这是圣经里面跟我们讲得很清楚。第二个呢让我们看到我们的生命不是偶然的。诗篇139篇那边也说我未成醒的体质，你的眼早已经看见了诗篇139篇他们讲上帝目睭已经早就给咱看好我们还未成醒之前，他早已经都看见我们每一个人将来都要来出生，然后蒙显召弟兄姊妹，这也是一个非常极大的提醒我们当神知道你也要呼召你我们每一个人都不是偶然来到这个世界，而是很独特的是有使命跟有目的的。就好像耶利米上帝选召了他上帝早就选召了他，然后不止选召了他，还给他使命，还给他装备，还给他许许多多他应该要去做的事情。这是第一点要跟我们分享的我们每一个人上帝的呼召都不是偶然的。第二个要跟我们来分享第二个主题
人的推辞与神的肯定，这个是记载在第6节到第8节。刚刚我们也读到了第6节、第8节那边提到了我太年轻了，我没有口才了，等等这些问题我们现在看一下耶利米回应神的呼召，他说了什么话呢？来，我们一起来读好不好？来，他说呢，我不知道。读圣经来，他说我太年轻了，对不对？我年幼嘛，对不对那我又没有口才，对不对？这是耶利米他回答上帝的话。那耶利米先知他回应上帝的这些的呼召呢，这也就很像是我们对上帝的回应这个我们常常跟上帝说我的信心不够啦，对不对？那我没有准备好啦，我不配服侍啦，甚至于我们常常跟上帝讲说我太忙了啦，对不对？那最近我们要被选长子了有同工说我年纪太大了这边没有讲年纪太大对不对？这是讲我太年轻了，没有讲年纪太大了，对不对？所以耶利米他回应上帝的呼召，他说不行了，上帝了，我这么年轻又没有口才，我不会讲话，我不配让你来选召这个很像我们每一个人的心态当然感谢主我们现在年轻的一辈好像感谢主都没有人推辞这是要感谢的，反而是这个年纪比较大都在推辞，对不对？圣经里面没有讲说我年纪太大这个我们要好好思考一下，鼓励这些年长的人也要出来被选，对不对？受上帝的呼召，都有上帝的美好的一面那上帝怎么来回应耶利米跟回应我们呢？上帝对他说：“不要惧怕，对不对？我与你同在。”拯救你，要保护你，这个记载在第1章第8节。对，你不要怕他们，因为我与你同在，我要保护你。我上主这样宣布了耶利米他怎么说？那就好像我们说的，但是上帝的回应说：不要怕，我要与你同在。有时候我们真的是软弱，对不对那有时候我们真的是不配谦卑，但是上帝告诉我们不要怕，我要拯救你，我要与你同在，要保护你这也就让我们看到上帝没有否认耶利米的软弱。耶利米他跟上帝说：主我真的很软弱，但是上帝应许他怎样？上帝跟他同在。所以上帝不是不知道耶利米的软弱，上帝知道的，但是上帝跟耶利米说：你不要怕，我会跟你同在上帝不是要找完美的人，神看重的不是我们的能力，而是我们是不是信靠他的能力，愿意依靠他的人，甚至于我们要谦卑顺服，愿意回应上帝爱的人，这是上帝要找的人这是也让我们看到真的是就好像哥林多后书12章9章12章第9节那边我们一起来读一次好不好？12章第9节，来，恩典够你用的，因为我的能力是在人的软弱上显得完全的确我们都会跟耶利米一样咱有当时感觉自己不配，自己非常软弱，但是对这一点跟咱讲，我们每一个人出生上帝给我们的生命都不是偶然的，但是我们虽然软弱上帝也知道我们每个人的软弱有难处，但是上帝说：不要怕，我要跟你同在，不要怕，我要跟你同在，我会赐给你力量所以说这边也让我们看到，上帝不是找完美的人，上帝是看重你是不是谦卑信靠他的能力。这是第2点跟我们一起分享的。第3点呢，跟我们分享的记载在第9节第10节第10节神有他的装备跟要给的使命上帝拣选耶利米的时候，上帝呼召他出来，不是说我嫌你出来就给你放你一边，对不对上帝说：
要装备你，但是我装备你好了之后呢，我有使命交代你去做的。哦，这个记载在第9节啊，我来读一次啊。于是上主伸手摸我的嘴唇，对我说：“你看，我把你该讲的话放在你的口中。”哇，不得了了，对不对？啊，上帝讲完了，将伊爱讲的话，甲蒙伊的喙齿，蒙伊的喙齿啊，上帝讲。你要有要讲的话，我蒙你的喙齿，我把这个权柄给你了。上帝就把这个权柄呢，就给了耶利米。好上帝不只是呼召耶利米只要你去传讲什么祝福啦跟安慰的信息，不是的哦。上帝还亲自装备耶利米，装备好了之后呢，摸他的口之后呢，也就是象征呢。赐下上帝的话语跟能力给耶利米接着呢上帝就赋予耶利米一个挑战性的使命。什么使命呢？在第10节，我今天授权给你，你要向万国万民做什么？根除、拆毁、破坏、推翻、建立和栽培的工作。所以刚刚我讲到，不只是差派耶利米去做传讲祝福跟安慰的话，甚至还要耶利米去要做根除、破坏、讲公平、公正、正义，甚至要推翻那些不好的。但是呢，也叫了耶利米，你要做建立和栽培的工作今天我们是不是也是一样有这个状况呢？有时候上帝呼召我们去拆毁。甚至于要我们去面对这些错误的这些价值观，要去纠正的时候，该讲的话的时候，我们是不是能够去做这些事情？这是我们可以想的。有时候呢甚至于上帝呼召我们去栽种信心，甚至于要去讲公义跟盼望的时候，我们是不是有做到这些这个第3个重点也提醒到我们。我们身为一个基督徒，我们不只是单单的指出错误来，而是要以爱跟盼望参与在上帝的救赎的计划当中。就好像神交代耶利米，你要去做这些根除、破坏不止这样子，你还要做重建、栽培的工作。今天呢，我们每一位同工弟兄姊妹，当我们上帝呼召我们、拣选我们来到迦南教会，那一定有他的使命在。上帝给我们每个人都有极大的使命，不是吗？我们要为上帝的国扩增来努力，为上主要救赎的计划来努力我们也可以有勇气来回应。来，这个王牧师他有讲到一个真实的历史的故事，我们看下一页来这个历史的故事他说这个国王非常的有勇气了，非常有勇气然后在世界大战2战期间呢，丹麦有个国王他叫克里斯汀14世当时呢战争失败，然后丹麦被这个纳粹的德国占领了理论上国王他可以逃离这个丹麦他的国家，但是这个国王他没有逃离他的国家，他跟他的百姓人民一起共患难。那有一天呢纳粹这个德国人就在一栋的公共建筑物上面呢，就插上了一支他们纳粹德国的国旗，插在那边。那这个实施了这个克里斯汀国王看见了之后呢这个国王他就命令要去把这个国旗把它摘下来，但是这个德军的司令他就威胁这个国王说，你不要去拆下这个国旗，如果你们有哪个士兵敢去拆下这个国旗的时候呢，我得被他枪杀，马上把他枪杀，让他死掉，看谁敢去拆下这个旗帜。你知道这个国王怎么跟他讲？要去拆下这个国旗，那个人就是我就会去把那一支国旗把它拆下来。
当然他简单的结论，不久，那一面的国旗怎样就被拆掉了，就被拆下了，就被拆下了。这个历史的真的故事也告诉我们，当我们面对一个挑战、一个何尝的时候，一件事情的时候，那你是不是有这个勇气出来接受这个挑战，跟敢去做一件事情？这个国王克里斯汀14这种勇气呢，这种回应呢，值得我们去深思跟来回想他的勇气这是一个勇气，他选择站立而不是退缩。我们看耶利米，他虽然是年轻甚至于他孤单，但是他却靠着神给他的同在，他一生忠心来服侍上帝，那被上帝来拣选，他甘心乐意顺服最后我们来提几个信息来跟我们弟兄姊妹来做一些挑战，我们来想一想透过今天这段短短的经文我们不只是了解耶利米他的故事之外呢，我想更是你我的提醒跟挑战我们可以是不是来思想下面这三个问题，我们可以请那个赞美团乐器上来好不好第一个问题呢，上帝要问你，你愿意相信上帝从创世之前就已经呼召了你吗？第二点，你愿意放下推辞与惧怕，信靠神的同在吗？第三个，你愿意回应上帝说，主啊，我在这里，请差遣我吗？三个问题，或许我们可以来回应今天圣经里面上帝怎么来选召耶利米当先知耶利米也愿意来回应顺服上帝的话去做去行。那我相信我们每个人在上帝的眼中都是独特的，我们在上帝赐给我们生命之前，他就已经呼召了你跟我我们是不是愿意放下我们的推辞，说我不配，还是我们的惧怕是不是我们有信心来信靠神跟你同在吗？我们是不是愿意回应说，主啊，我在这里，请差遣我吗？最后我们来读一下撒迦利亚书4章6节，来，我们一起来读，来，上主万军的帅说，不是靠武力，也不是靠才能，而是依靠我的灵才会成功。阿们。这一节圣经里面很清楚告诉我们，上主万军的神说，不是靠武力，也不是靠才能，而是依靠我的灵才会成功武力跟才能不是不好，我们都有，每个人都有上帝给我们恩赐，但是你怎么来利用，好好使用这些上帝给你的恩赐，给你的能力，那愿意顺服在上帝的面前，我相信我们就可以跟耶利米书耶利米告诉我们的话，靠着圣灵就方能成事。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主啊，谢谢你透过今天短短的圣经里面，透过耶利米告诉我们的事，告诉我们的话，再一次来提醒我们，你在我们还未出生的时候就已经看见了我们，你就呼召了我们。主啊，愿你帮助我们每一位弟兄姊妹，当我们面对你的呼召，面对你要我们去服侍的时候，职场的时候，不要惧怕，不要找借口。主，你也知道我们的软弱，但是你说你要在我们软弱之上更看见上帝你恩典的成就。主啊，我们愿意在这个世代为你而活。我们相信
今天你仍然在寻找愿意的人，主啊，我愿意在你的面前向你说，主啊，我在这里，请差遣我，请差遣我的人。主耶稣跟你我每一个人都是这样子来呼召，我们是不是愿意呢？愿今天晚上这些的话语成为我们跟主再一次最好的连结，跟主说，主啊，我愿意，我在这里，请差遣我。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现在邀请大家从座位上站立起来，我们用这首歌来回应神给我们的爱。有时候我不明白，虽然苦难在生命中，为了你不将它挪去，漫漫长夜无尽。有时候我不知道还要如何继续祷告，亲爱圣灵就来提升我，刚强我里面能力。当黑夜当黑夜没有尽头，我相信你依然爱我，给我力量，给我盼望，看见光明在不远前方，高举双手赞美，试炼中仍向主歌唱，永不灰心，永不沮丧，你爱使我刚强，没有尽头，我相信你依然爱我，给我力量，给我力量，给我盼望，看见光明在不远前方，高举双手来赞美，双手赞美，赞美你。试炼中仍向主歌唱，永不灰心，永不沮丧，你爱使我刚强，永不灰心，永不灰心，永不沮丧，你爱使我刚强。各位弟兄姐妹，请坐。感谢顺正长老今天的分享。好，上帝不是要寻找一个完美的人，上帝是要寻找一个愿意的人。好，当我们愿意被上帝所使用，上帝可以使用你，使用我，来成就上帝的心意。我们接下来要一起来进入公祷。首先，我们要为这个世界、我们的国家、我们的社会来代祷。那我们上个礼拜三，好，为着美国总统和俄罗斯总统好的见面好来祷告。好，那这个会面呢，已经在阿拉斯加好来完成。好，那又在短短的2天前，好不到1个礼拜时间，那美国总统要和这个乌克兰的总统好泽伦斯基啊也见面。好，那在1个礼拜当中，好不到5天的时间，好会面这个乌克兰总统和这个俄罗斯的总统。我相信
川普总统的用意就是要继续来为这2个国家所引起的战争，已经4年的战争呢，要来能够有进一步和解。但是这个乌俄要恢复友好关系是一个不可能的任务但是也求主能够用这个祷告，让这个行动或是这样的感动能够真的来成就促进这个乌俄之间彼此之间的友好或是互相的信赖的关系。那我们也用祷告一起来为这事情来祷告，邀请大家这时候我们一起同声开口为美国、俄罗斯、乌克兰以及世界上的对立征战，我们一起同声开口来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在这里要一起来为着美国总统、乌克兰总统还有俄罗斯之间的这个战争来祷告。主求主你来带领，来使用每一个元首，让他们都能够来成就上帝的心意也愿主你的能够使用每一个和平使者来成就那不可能的事。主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叫凡事都能。谢谢主，愿你带来这世界的和平愿主耶稣基督能够使2下合而为一来拆除中间隔断的墙，使我们都能够做和平的使者来荣耀你。我们这样子祷告祈求，奉耶稣的名求。第二个，我们要为这个礼拜6要举行的台湾的公投，那只有一个议案，就是你是否赞成重启核三，重启核三厂。那这个核三它已经停止运作，但是要再重启运作，需要时间，也需要金钱，也需要完整的这个规划。那但是这样的重启，相信也是一个社会上不同的看见或是不同的声音。求上帝赏赐我们的国家人民有智慧，以及另外还有7位立委的罢免案，也会在这个礼拜6一起来举行。愿上帝透过这样人民的意见的表达，还有国家社会对这个社会的关心，对国家的关心，让这个社会让这个国家能够更加的长定久安，能够行走在公义，也让每一个参与在政治当中的政治人物都能够负起这个政治人物的精神。那第3，我们要为着昨天的新闻，今天的报纸来刊登我们跟我们非常熟悉的这个桃园少年之家张敬义牧师那被报道有关这个财务，甚至还有关于后面有性骚的这样的新闻那引起社会对这个机构也对这个牧师有许多的声音那这个新闻也求主能够来伸张公义也怜悯受害者能够得到平反也让这整个事件也能够得到公平和公正的处置。那还有基督教的机构也能够在这个事件上面不受，能够继续依靠主也能够在这样的社会工作上面能够继续来容神益人所以我们也为着公投，为着桃园少年之家以及这个爆发的社会新闻的案件，我们一起同声开口。那这段祷告我们要请新敏执事来带领我们大家做祷告。是否重启核三厂的公投案，以及7位立法院委员的罢免案，我们深知这不是政治的议题，更牵涉到国家未来的方向与人民的福祉。求你赐下从你而来的智慧，帮助百姓以理性与远见做出选择，不被操弄，
不受恐惧与谣言牵引。也求你兴起那些行事正直、内心诚实、敬畏你的人，来领导我们国家，使公共政策真正以人民为念。求你洁净台湾社会，使我们的土地充满公平与真理，引导我们走在合你心意的路上面。亲爱的主，我们再来为近日发生在桃园少年之家的事件向你呼求。这所曾经以关爱青少年为使命的机构，如今却爆出财务不当与性骚扰的指控，引起社会极大震惊与痛心。主啊，求你施行的公义，将一切隐藏的恶行显明在光中。求你亲自安慰与医治受害者，赐他们力量走过创伤，得到平反与保护。也求你让相关单位公正地处理整起事件，让整体制度能再次被检视、修正，避免悲剧重演。愿基督教机构真正活出容神一人的见证，不成为绊脚石，乃成为你的器皿，照亮这地。奉主耶稣的名祷告，阿们。我们接着要来为我们的教会来祷告。那我们在9月6号的福音茶会，那当天是农历7月中元普渡，那也求主能够带领我们将耶稣基督的福音传给更多还没有信主的人，特别也活在这个惧怕当中，对这个好兄弟民间习俗没有平安的人的心中。那我们目前有将近10多位的弟兄姐妹来报名这个福音茶会，那么也期待能够有更多的弟兄姐妹能够邀请Best 能够来邀请弟兄姐妹。那我们也透过小组，透过我们的据点，透过我们的松联大学，那我们的生命教育协会所接触的这些的社区的朋友，或是还没有洗礼的弟兄姐妹，也能够在这样的福音茶会当中来听见生命的见证。那这次福音茶会的见证，有一位姐妹的见证，她就是上一次的福音茶会参加完之后，那就加入了，开始参加教会，参加了小组，那也要在9月份即将要来洗礼啊，所以从4月到9月，这将近半年的时间，上帝也把这样的感动，让福音听信福音，而且也能够行动，也能够来结果子，也相信在这样的行动当中，要继续在灵命当中来成长。所以我们也为这些的福音朋友，不是只有洗礼受洗，而是能够更进一步的从这个 A1 装备课程，或是 A2 的长大成熟，甚至能够在 A3 的服事训练能够不断的精进，能够成为迦南教会所养育出来的上帝的儿女。刚刚孙正长在分享的时候，也感受到每一位长老、每一位执事都是上帝的呼召。上帝把我们呼召成为一位执事、一位长老，都是从一位信徒开始。那这些的长老、执事到今天这样子被孕育、被上帝带领，这个过程其实是非常的宝贵哦。所以我们不要小看每一位这个新朋友，或许我们今天所带领这些新朋友，可能在几年之后，他就是将来教会的执事，可能就是未来教会的长老，可能就是未来继续在这个地方能够为主做见证的这些的生命哦。所以我们也继续为着这个教会能够继续来更新，继续来传福音、来代祷。那我们也为本周周末有许多的事工，有青年的卡达恰的事工，还有圣歌队的圣乐之旅，还有这个侍奉部门的孝亲主日，和阿卡佩儿童牧区的孝亲主日的这个活动来代祷，也求主保守在这些的事工当中，每位人员都能够出入平安蒙福。那我们也为下个礼拜6即将要举行的迦南杯桌球比赛来代祷。目前有7支队伍，总共有86位的球员所以要在下个礼拜6，从一大早到下午要来进行100多场的这个桌球赛所以是非常的忙碌。那这些筹备的同工也非常的辛苦。我相信最后谁得奖谁拿冠军
可能是大家的焦点，但是我相信在这样的预备当中，上帝也在锻炼我们迦南教会的同工的肌肉，还有我们的这个团队的服事，好，让我们能够更加的从这当中感受到教会跟教会之间，或是教会跟社区之间，也能够从竞争能够走向一起为福音携手来合作。这时候邀请大家，我们一起为9月6号的福音茶会，以及下周6的这礼拜6的事工，以及下礼拜6的迦南杯桌球杯，我们一起同声开口来祷告。万王之王，万主之主，我们赞美你。因着从主你而来的恩典，从主你而来的智慧，我们得以办理许多的活动来赞美你，来荣耀你。是的，主啊，你要亲自来透过这些活动，帮助我们，让我们可以站出来，有勇气的站出来。主啊，把你的福音传到地极。是的，主啊，我们赞美你，主，谢谢你。我们要将这一切的活动都交托给你，因为主啊，我们可以完成这些活动，不是因为才能，不是因为武力，而是因为主，我们来依靠你。所以主啊，求你亲自来带领我们教会的每一个人，可以同心合意的一起来完成这些活动，透过这些活动也来建立我们的教会。主，我们将迦南教会交托给你，求主你亲自来带领。祷告是奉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门。那我们接着要来为教会的肢体来祷告。好，那么每个月会有一次把所有教会当中的肢体来做整理。首先我们要为病痛中的兄姐来祷告。那有伟华姐妹是颈椎的压迫神经，还有美莲姐是右脚踝骨的骨折复原。好，那目前的复原情形还需要弟兄姐妹的代祷。曼双干事他的左手腕的手术后的复原，还有立志长老在家休养，还需要呼吸器和鼻胃管，还有静红兄也是在家休养和复健，还有素梨姐她的甲状腺低下，还有常文姐的压力免疫失调系统失常，跟智慧姐在家中跌倒，那她的行动跟美英执事今天有在我们当中为她的眼睛发炎还有牙痛来祷告。还有徐15弟兄，他肺炎跟肾水肿住院治疗中。好，那我们一起同声开口，来为这些弟兄姐妹们。还有一位林秋兰姐妹，她左脸有这个带状疱疹，左脸带状疱疹。还有一位是为这个丘林乡长丘林乡，他也是这个脊椎的神经压迫，造成他的脚的疼痛。我们一起为这些弟兄姐妹为他们来代祷。亲爱的弟兄弟，我这时刻要来为着我伫病厅中间的兄弟来为因祈祷，为着伟华姐、姐妹、美莲姐、曼双干事、立志长老、静红兄，各为着受力姐、常文姐妹、智慧姐、美英执事、15兄、甲秋兰姐、甲秋林兄，专为着这些兄弟姊妹因身躯所拄着的病痛艰苦，专要伫这个所在奉主耶稣的名来宣告：主，你是全力的大医生，你是全力的主宰，伫人所为为主，你凡事拢为。主要要将这个肢体，将这个兄弟，拢交伫上帝你的手中，愿上帝你心事稳定，通过主耶稣的保护来掠看伫因逐人的心上，主要互因的病痛甲艰苦，主要拢会当来交互耶稣，也当经历主你的医治，也经历主你的透放，主要互因会当对因的腹肚来清除这个活命的水泉，有一个圣神的活水江河，对因的腹内来活流出来，主要互因会当来赢过这一切病痛，甲这一切艰苦，主要愿上帝你大大来释落稳定伫逐人的心上，主愿同齐伫主你的面头前，献上我的恳求甲祈祷，拢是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尊名，阿门。
好，第二部分我们要为高龄的长辈，还有住在长照跟安养中心的肢体来代祷。好，我们要为曼双的外婆林月香姐妹，她也住在安养中心，还有申秀兰姐妹的婆婆曹嫩妹，还有谢松兰老师在龙潭的长照中心，李金叶姐妹也在桃园长照中心，还有黄崇伟崇伟兄也住在内坜的安养中心。好，那高龄的还有包括这个文成长老的妈妈上个礼拜我们在这边帮她生日祝福好，那她也在家中来休养好，那这些长辈年长者都是上帝的祝福也上帝求上帝祝福因互因年纪大但是嘛有好的精神，嘛有好的气力咱为着因来代祷所以这就是邀请咱为着咱看到这些荧幕顶管也是咱身躯边咱厝内底这个时代长辈也是伫长照中心这些兄弟，我们一起同声开口为他们来祷告。亲爱的爸爸兄弟，我们为着月香姐妹、秀兰这个嫩妹姐妹松兰老师、金叶姐妹，还有崇伟兄，已经为着招长老丁丁这个大弟伫年纪大的这个长辈，感谢你享受互因有长退休，也享受因有健康勇壮的身体。愿上帝你也享受你的平安，甲因治地，也互因会当得到好的治疗、好的照顾，互因每一天拢有新的气力，每一日拢会当来仰望主，也通过主通过祈祷，通过上帝你的话，互因当脚步主，会当更较亲近主。虽望年纪大，身躯也烂，总是上帝你的神要充满因，互因当一天换做逐天都当日日来换心，互因当一天比一天更较来勇壮，也一天比一天更较平安喜乐。祝愿中遮的长辈时代，拢交伫上帝你的手中，愿主你的神大大来充满因。阮的恳求祈祷拢是靠耶稣基督的信主名来求，阿门。最后我们要为癌症的弟兄姐妹来代祷我们要为秀凤姐她的淋巴癌的复原当中，还有丽梅姐也是淋巴癌，还有家军的爸爸罗金龙兄也是淋巴癌跟佩文姐妹乳癌的这个复原的治疗，还有丽娟的堂姐淑芬也是乳癌，跟阿秋的大姐曾水仙在高雄是这个卵巢癌，跟美智姐她肺癌，那跟阿梅姐大肠癌，跟连珠姐那她有多重的癌症，目前都在治疗当中。所以我们要为这些弟兄姐妹一起为他们来祷告，为他们祝福，让他们能够靠主能够得胜，能够胜过这些的癌症，胜过这些的疾病。我们一起同声开口来祷告。哈利路亚！主，我们要感谢赞美你，主啊，因为我们的身体是圣灵的殿，主啊，我们的生命气息都是从主而来，主啊，我们要为秀凤姐妹、丽梅姐妹，还有金荣兄、佩文姐妹，还有淑芬姐妹，也为阿秋的姐姐水仙姐妹、美智姐，还有阿梅姐和连珠姐，主啊，我们看到这些代祷的名单，主啊，他们都正在跟癌症、正在跟疾病在对抗在治疗当中，主啊，求你也透过医药、透过治疗，透过各样子的上帝所赏赐的资源，更透过信心、透过祷告祈求。主啊，你说在地上有2、3个人同心合力祷告，在那里就有主在我们的当中。主啊，恳求主你来按着你的恩典，按着你的应许来赏赐恩典在这些弟兄姐妹的身上。主啊，他们在疾病当中，使他们在跟癌症对抗当中，主啊，他们有主可以成为依靠，也有信心，因为主你是耶和华拉法，你是全人的大医生，主啊，你是全人的医治者，主啊，愿你的医治平安临到这些弟兄姐妹的身上。主啊，我感谢你，互阮今日会当为着阮教会内面所有兄弟肢体甲长辈甲病兄带伊中间的肢体来祈祷。主也愿你享受阮拢健康勇壮的身躯，会当用阮的身躯，用阮的日子，用阮的每一天的生活来荣耀上帝，来阿乐上帝，来见证上帝你活活的恩典。感谢主，听阮的恳求祈祷，拢是靠耶稣基督信主名求，阿门。咱就会来唱这首诗歌，丰盛的应许，上帝所赐给我们的是丰盛应许，请大家来起立。你仰脸保守你所爱的，你
见美好应许成就荣耀，全都归于你。我等候主，我相信，我等候主，我相信，你爱我永不放弃，世界也不能夺去这美好的旨意。我等候主，我相信，你旨意高过我的，看见美好应许成就我全心全意敬拜，看见美好应许成就，看见美好应许成就我全心全意敬拜你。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感谢你今天晚上聚集我们，能够在教会在线上一起透过上帝的话语耶利米的呼召，让我们明白神在创世以前已经拣选我们，神你要使用我们成为贵重的器皿。当上帝的呼召在我们身上的时候，主啊，求你帮助我们能够勇敢来回应你的呼召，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凡事都能。主啊，我们也为着我们的世界社会国家，为着迦南教会，为着福音的事工，以及为着弟兄姐妹的需要，将我们各样的代祷事项都陈列在主的面前，求主垂听我们在这里的祈求。这时我们要同心用主所教导我们的主祷文一起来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那么用拍掌把一切荣耀来归给神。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好，更大声的拍掌来感谢赞美主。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们今天聚会到这边，好，我们彼此来请安，彼此来祝福。好，愿神祝福各位平安。